喝，我不喝是个狗。一山一山亮晶晶，大壮两眼冒金星。一心白酒一下肚，谁叫喊声壮如钟？醒醒！跳！徒儿，他小车都没毕业，你他装啥事呢？我那亮酒一见，说好的今儿给他换一双新袜子，还穿上那臭袜子，就鲁我额长隔出这双烟。那俩不这样演，谁看谁点赞？你信不信？好吃的一个动作他们都点赞，啥？伙计们点赞！干活来了。徒儿，这额长比你的腿都长呀，比你的生命线都长。咦，找你亏不亏呀？你说？栀子麦芽糖，葱姜白酒去腥。水开下入额长，一边焯水一边上色。现在这鹅掌颜色是黄色，油一炸都变成红色了，不红咋办？闪脸，漂亮不漂亮？放到冰水里泡泡。树皮、树叶、树墩、树果、树胶、树根、树毡子、树橘子皮，炒干炒出香味儿。香味儿出来了，倒入98号菜籽油，再炸一下。树姜皮炸一下。隔壁李寡妇人店里老卤。下去吧，伙计们，就这老卤，他卤啥香。伙计们，卤儿口诀记好了：汤开下肉肉香，汤凉下肉汤香。屁股音儿，这玩意儿不是。下去吧。县长，你这是干啥呢？做个空调站，别来。这是飞扬的感觉。伙计们，卤了3个小时了，现在出锅。哇，得劲不得劲？伙计们，淋上原汤。中午的喝，我不喝是个狗。拿味儿吧，拿味儿就拿味儿。伙计们，这一个鹅掌能不能顶得了5个鸡爪？县长，今儿这辣味麻味符合我的口味，我想吟诗一首。啊，坐住，吃。这是吃的第3个，嘴唇已经开始跳舞了，但是不能停，越辣越想吃。鹅掌最好吃的部分还是胶脯，这可比那鸡爪子好吃多了。县长，这个生鹅掌都3人多了，那么好吃吗？说完了，说完了，上。感谢观看，记住点赞，收。